这个老虎本身的就是剪辑，我觉得不 OK， 要不然就买成品，买成果子这样。对啊，对，很不 OK， 对不对？而且呢，老虎本身快绝种了，以后呢，我们的孩子的孩子可能就完全看不到它。对啊，对啊，可能只有看到猫。哎、欸，如果让老虎绝种的话，十二生肖里面的虎年就要拿掉，就要变其他的动物了、哦。对啊，如果虎年变成，例如说蟑螂年或干嘛，那年生的就很不开心啊。对啊，就比较没有那么哇。对，麻雀年。对，麻雀年感觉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哇，怪怪的。对啊，是。哎，那你有准备问题吗？对，有没有问题问大家？对啊，你要准备问题问大家，因为我们要通常都要送礼物的。其实这样的问题很非常。我问一个很简单的，就是刚才我说。中国只剩下50只老虎，然后全世界剩下1500只老虎。我问一个非常难的问题。非常难，中国剩下多少只老虎？哇、哦，真的好难哦，大家都会。一二三，我们来先说一二三，再选一位。对，你自己好好选一个跟你有缘分的、啊。一、二、三。哪一位？那个很有卫生，那个围住那个脸那一位。很有卫生，好、哦，口罩，来这边，口罩，戴口罩。麻烦你请来舞台这边来回答这个问题。所以你刚刚问的问题是：中国有多少只老虎？剩下多少只老虎？中国还要剩多少？你要口罩不能拿下来，是不是？有上升啊，小心。不是，好不好啊？在就是有案在身啊，要逃。对。他说什么？几只？50只。对，答对了。冰包，恭喜你哦！恭喜你。来，那再来，加码。还有呢？有没有问题？